不想玩，不就喝的更可怕呀！喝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老铁，老铁，黑色的吧？不会是？从颜色开始不对，不会是黑色的吧？我吐了。黑色，什么东西？让把那个垫子就放这边，放这边。到时候咱们，咱们应该先玩，应该是。咱们应该先撒一点灰进去，是吧？哎呀，可乐很重吧？咱们喝的时候别了，看到杯底啊。对对对，别让他们看到杯底。讨论一下战术，就是比如说一会儿都做什么反应，一会儿底下贴着卧底你。 哎呀，我这个好喝。哦对啊，你们要讨论一下杯底。谁谁先来啊？来，这个陶总先吗？你们要讨论一下，就是每个，人比如说，我们都喝完都，哎，现在喝一个盖，做一个小小学些数学题。虽然我觉得我们有那个默契，我也觉得。谁先上嘛？谁直接第一个来？最后一个上的人和第一个上的人喝到怪味饮料的概率是一样的吗？拿那个呗，哎，我们拿部去照让当时抽级那个表情。 我觉得这个不用喝完吧，这个来一口就行了，都可以，一口口，一口喝完，不一口喝完怎么？万一，万一，是，不是？万一是醋的，一口喝完，确实，我们都一口吃完，对吧？一口一定要在另外一杯里面，我一口喝完，不是黑色的，无非就是那个和那个嘛，哪个？哪个？ 就是要么是好喝的，要么是真的喝都喝不进去的那个嘛。对，那个喝完的话有点太痛苦了。那你是板蓝根呢？应该不一不是，我就哎呀别猜了，赶紧喝。对，啊，我来。猜不用去猜了，得喝完。我们都吃完的，对。不不不，这个可以自己决定，可以自己决定，可以自己决定。这还是有点不一样吧？可以决定自己喝，或者是刚刚啊没有，可以决定喝完或者不喝。不是刚刚人好低了。 一口进去、嗯，你这应该有两个味儿。你喝的哪杯啊？我我最右边那杯。都记记一下自己喝的哪杯啊，严姐。没事没事，没事,没事,没事喝呀、啊，啊、一口喝。口。啊、咱老头儿戏一下啊，戏好。也有演啊，结果可能只有一个是好喝的。表演痕迹略重啊，<laughs> 都贼难喝，大家表情都很痛苦。<laughs> <laughs> <laughs> 你那个你那个乌龟、哦、太假了，前面还行，乌、哦、龟太假了，还可以还可以，太假。我这个还可以，没什么问题。 下一个，挑啊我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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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赶紧先选了。挑啊好，你们应该可以放心喝了，兄弟。上。哎呦！被感染了。珍珠项链，丧尸病毒。那个珍珠项链。我建议一口喝下去，兄弟，这个慢慢喝更痛苦。一般喝的慢的都有问题。 招呼了，赵阳那个嗓子，他那个喉咙抖了一下。你这个得细品啊，你这个是赵上的喉结微微颤抖。黑茶，假的，这也是假的。来下一个，来下一个，你先，你先问，我真选不出来。你先给我个选择好不好？就不给你选，是吧？对，别给我选择。这，哦，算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嘟嘟。 杨老师，其实你可以直接两杯且起来。哎呦，我可太喜欢你了！记续自己喝哪杯啊！哎呀，哎呀，欢迎金牙，没头金牙。哈你别往我身上，你别包在嘴里啊，兄弟！咽下去，咽下去，咽下去，咽下去！你开始跳舞了，得吐了。 一二三，一二三。我以为你要吃呢，吃东西呢。我好怕这个后面这个动作。没没吐，没吐，没吐，没吐。啊！最后一杯可能就是你了。不是我这个梦，我这个你，我问你要吃，你给我这个。哎，我也来一个，这个感觉好好吃。啊，吃完吃，谈了谈了。贼好吃，不辣，不辣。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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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。 那有有有，没事，儿没事，儿还能走，有是晕，就是晕。哦，哇，到底是什么？好，开始你们精彩的复盘环节。你们谁喝的哪个都记得？张宴齐，姚晨，姚晨，我喝的哪个？姚晨，姚晨，不记得了。最中间的姚晨，你要你要像我们自己说自己喝的就行了嘛？这个这么明显，刚刚那轮他们五个人中吃的盖盖味还是最真的。 但姚晨不可能演的最真，因为她是冷王。他如果演的话，一定会尴尬。但他刚刚没尴尬，辣的吗？是他，辣的。我看了上面喷我，他一定了，动我。我不要不要，我感觉赵让，不要，太平淡了，<laughs> <让> <laughs> 我觉得姚晨有点平淡。给楠楠点纸，给楠楠点纸。这样不就一直都很冷淡，不是很平淡吗？但是他有点过于平淡。多拿点，多拿点。姚晨道出那种夸张得姚晨气氛，我觉得肯定是姚晨。我觉得是张琪啊，张张琪是肯定不是，不可能，张琪肯定不是。有点姚晨的味姚晨。张琪可以排除。姚晨，是张琪都吐了，还不是姚晨？就是你，姚晨。发个言，姚晨。 姚晨吧，快点，你们打呗。张颜齐，哎，的答案。张云起都吐了刚才。我也能吐。赶紧嘛，来，姚晨。姚晨你们同意。姚晨不是姚晨，同意我。姚晨，姚晨，姚晨，随便吧。姚晨，没你们输了。好，直接说我们喝的是什么嘛，来吧。好，挨个说吧。张让你喝的是。我好像无糖。 无糖的，你也是快乐肥仔水呗？肥仔水，我也是肥，快乐肥仔水快乐肥仔腿，怀龙肥仔水。肯定不是我了，你们错了，我是快乐肥仔水，我是是张艺奇，肯定应该是郝总，你好，郝总是什么？是啥呀？盐，什么？盐水一杯，盐水，盐水，哇，那个底下面全是盐，一口吃一大口盐进去，盐水啊？那为什么是那个颜色的呢？他那个。 也是无糖可乐，但是他把盐放在下面，加了很厚一层盐。哦，这个都能过，好狠啊！你们太狠了，离高血压怎么办想过了吗？放盐，离谱哇，磊磊猜对了，我差点呕吐。第一个上，你们是一个。蕾蕾猜对了有什么用啊？你说的惩罚吧，受惩罚吧，你们说。好了，又是受惩罚，来，又是你们受惩罚，没想到吧？